我是五党自任三分派掌门人，叫刘焕军。这五党派创始人呢，是宜州的张三丰。本人呢，口述，希望大家呢加以指正。这个推手，这是一般市场推手。这打轮，碰着几难。这碰着几难，他这个手，看到没有？ 不要动啊！我说这形你不要动，他这形是这样形。看着没有？这样了，这掌根这样了，不行。为什么不行呢？我说一说，这掌根这样，它的力点集中在这儿了，就是集中在骚上了，骚节起的作用了。这个肘关节和这个。 和这个肩关节，以及这个手都失调了，因为你在打人的时候，这个七星啊，才能表现在腮上。你要这样，就很容易叫人走了。他说，这在这儿的，这一走就走了，这不行啊。你要这样呢，我这走就费劲了。为什么费劲？它又反弹，直了嘛。你到现在你学了好长时间，你的手型现在还没变。这样的话啊，我走就不好走了。 我非得拔他的根，你这样的我不用拔根，这一没腮的就灵走，随便就能放倒。所以击人在腮，你打人的时候，三丰祖师讲过，力不空法，发这个力量的时候，他能用腮。换句话，得了靶了，得机得势了，要击人了，这时候用这个。我们不能说这不对啊，各有各的用法，各有各的见解。 所以他这个，他上我这学习教案，他比较时间长，他就不犯这毛病，你俩再推，再推。他说那手又弯了，哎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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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瞅着啊，走，推，这叫摸手，叫什么？覆盖手，手平着，我这样就不行了，这叫推。 专推不行，摸中带推，摸中带推，推手推手的嘛，不能推，推要表现实体的力量往这边来，因为你推你就付出代价来了，付出一点代价都不应该。三丰祖师说过这话，说过什么呢？非欲围困而不发，推手的时候，有了危险的时候才发。 好利益不外之地，挺大一个大石，一出门的劲就发了，这样就不够大石了，所以他也隐蔽，他这个手也隐蔽，他就不能这样推。一这样，表现到墨骚上去了，这样呢，这就可以用形意啊，用八卦，用太极，对方察觉不了。比如说，我先利用一个形意啊。 形意推手，我要不说他看不出是形意了。形意讲究，拧我专翻吧。我打一个转角，没打算把它放倒，我怕他，要打起他来，把他打不跳了就不行。所以这叫摸劲儿，不是真打。真打，他往沙发上撂惯他们了。 他害怕啊，这边能这样，那边也是这样，啊，把他打起来，人打跳起来啊，这是第一术，这都是形意手法，啊，瞅瞅，打的扑进，扑拍撞见捻准错了，这扑进啊，扑，为什么不打舔进？这舔进，牛舌掌。 不打这个，打这个，我力量就出来了。我力量出来，假如说我要空了，他就把我走了；我要有了，就把他伤了。所以不打这个，要打和平劲、长劲。啊，扑，这个叫拍，我打一下拍劲，这就拍劲，把它拍起来。
打下撞进。你不能说调解了快了慢了再结束了再发，你别说这撞，我有这个外表的表现露形了，露形就透相了，透相就是我精神表现出来了，一露形二透相，散打就没用了，人家就防御你了。太极讲解也好，形意八卦讲也好，我都知人不知我，我要透相的时候就露出来了，我透形也露出来了，往这边我不敢放，哎，也没敢放，反正就这样嘛。这是撞，撞劲儿。看我这手用这个吗？这是撞劲儿的手，不应该使这个，使这个，形意八卦在讲究踩住打人，踩着打人把人废了。这是真打，这下子打他耳门穴啊，打他滑盖穴，这叫撞，没那大仇。不应该舔舔掌打人，扑，这叫扑，扑，扑打一大片，瞅着，这是一片，拍打是打人的反弹功，这人反弹功好，你别说我这手到了，他要反弹。这就不走扑，走拍。我往下拍，我手上去，他还可以出去。啊，瞅着，这下拍吧。我手上了，他出去。我上了，这个人怎么会出去呢？这也没高手拿他，人拍下来了。我手上去了，在这个情况下，人飞了。反正都别使太大劲儿啊。扑。这是拍，就像扔篮球一样，啪就扔起了。不要这样扔，啊，拍把人带起来。比如太极的起和落，起、落、起，好，好了，得了吧。我告诉起落。别说我就不蹲了，我的手叫他摁住了，摁住了，死抓打得更狠，这是抓死了。叫打沾手功，我这一起他也出去。这个起，看着明着是胳膊动，实际暗动。暗动就是肩肘腕胯起头手脚，啊，七星完全动。明着你看我没动，但是我暗中动了。这就把它冻下了，这是起，这落，我落，可以把它落下来，它使棚劲棚我，我下落也可以把它落，落倒，落到跪下啊，我起来也可以把它，也可以把它起倒，这个落，这落落进，起落，起，它在我手下边呢。啊，他不管他使劲不使劲儿，太极功讲这个，丰柔在泄，他一点劲儿不使，就像棉花似的。你说你这起就没用了，空了，空了，棉花一样，说一点劲儿别给我啊，这不空了吗？空了，他使劲儿就是刚了。太极的一般摸手讲究，讲究什么呢？哎，丰柔在泄，他柔，这柔的了不得。像水似的把它撅个口让它流出去，它就两倍不起作用了。朱洪武的战术战略他讲这个断其两翼，冲其肺腑，肺腑就是太极的主身，两翼是左右两倍，这是一种战略。武术是也是这样，如果不把两翼给它控制住，你就打算打他太极，你是打不进去的，把两翼把它控制住了再打太极，所以这个手揉，你看你一揉你往下一使劲儿它卸了，
他让我空了，我使劲往上一提，他随着我上来了。就这个劲不好弄，太柔了，柔了怎么卸？丰柔在卸，点钢计法，他要刚马上就打他，他刚马上就打他，摸着钢去打，摸柔就卸，摸柔，哎，柔，柔卸刚发啊，就是这个意思啊。反正将来有大垫子要好的话，我熟悉环境可以打倒他啊，现在不必须要打倒。这是丰柔在卸点钢一发，断其两翼，两翼就是左右两只胳膊，左为阳，右为阴，把他阴阳给他断了，两翼给他断了，他的太极就没法保护了。这是太极，这是右为阴，左为阳。哎，又说了，那么武术上，太极和形意八卦彻底分开不对。为什么呢？每个知识练的都是有关于五行生着两翼，没有五行的变化，两翼就没有；没有阴阳的变化，就不能生出四象了。四象存阳存阴，半阴半阳，阳中生阴，阴中生阳，这叫四象。方向也包括在内啊，前进后退，左顾右盼啊。所以这个阴阳的问题啊，一辈子也推敲不清，研究一辈子也研究不到底啊。这个阳中有阴，阴中有阳，这是半截手。有人说练少林没用，有人说练舞蹈不好，这都是片面看法。百家各有特长，他既然能够适应生存，就得要研究他。你比如说我研究半截手啊，我这手去了，他跟我一使劲儿，使劲吧，这是我用这个啊，我用这个长拳的啊骚我不跟你打了啊，我这样你还能怎么的，你随便再往前再来吧，这我就把它可以踩住，可以严拿了怎么的啊，这都无所谓了。所以这打就是半截手啊，啊，阳中生阴，这是阳，你一动手啊，这阴以阴生了这个阳，所以叫你失掉重心，你的头面完全受我控制。所以五行嘛，过去五行全歌是那么讲的嘛，拳脚不用看，不管是练哪门的拳，你是练少林的，练武当的，练翻子拳的，练通背掌的，你是练金刚拳的，练混元掌的，练罗汉拳的，都在内，是练武的可以，包括散打，你现在没练过散打，你没练过太极，他也逃不出五行去。看看你看看他一出手，这五行真不真，净做些个架子那不行，把式把式全凭架势，这个架势你得明白，不明白理那不行。让他练一个简单的形意架，你露出一个形意架来，这劈拳还是这句话，为什么不打折叠手，不打田掌？八卦我这门户这样，也不限这个掌，不限这个掌，也不限这样掌，都是平手。平手道理在哪儿呢？他合太极。假如说摸摸你脸上上边是不是哪个地方长疮了，或者哪个地方有痣，哪个地方破了，你这么摸摸着了，你要这么摸不行，因为你手折了，这一折了劲高在这儿了，这儿就折叠了，这一折叠不要紧，就拦住你的血液，拦住你的灵感性了，非得这样摸啊，哎，这样摸，这样摸呢，你要这样摸，瞅瞅，我使劲了，我摸他手啊，这我第一术就没有用了，瞅瞅，
这个令呢，白削好了，瞅瞅，这是一、二，白削好了。我这样，瞅瞅，这马上我的第一数变数就快。所以一般人呢不了解我形意八卦，批评我练的不对，我也不说别的，我也不说我的对，我也不说别人不对。所以这个练的摸摸手，推摸断打要摸，以摸为主，摸了才能达到我都知人人不知我。你假说我打一个啊摸手，我都知人人不知我的，瞅着，走，瞅着啊。高劲了没有？在他胳膊上使劲没使劲？你摸摸手。半两劲也没有，不是说没什么劲啊，瞅着，一点劲儿没有啊，没有劲，这就叫摸。你摸东西你要使劲儿，那就完了。不应该这样讲，有人打算盗窃人的东西，一使劲摸你钱包，马上被人发觉。他贴上你都不知道，摸出去你都不知道，这叫摸。在摸之中，叫我都知人，人不知我，我要说打他就打他。瞅瞅，我点他一下，我用点打的功夫点他。我没使劲打他。你知道，我坐下的时候起来都得人搀我，我这两只脚还容许我本身发力，有脚子传到腿上，有腿子传背上，有背子传到手上。不管什么拳，有这个道理，但是我在我身上不能了，为什么？这就叫扬长避短，伸手吞进来，吞进来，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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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并不使劲，不是吞就使很大的劲。你要使劲，人就知道你了。但你不使劲，能达到目的，这需要一段的功夫。你比如说，你摸摸我的胳膊，哎，也行，行了，行了，这是摸啊，这叫覆盖手，扶着它，盖住它。我这一个手指头，摸哪哪打，摸这儿了，这打这人，你要往这儿打，他给吧，他不会让我进去手的，我这手进不去啊，我往这儿打，他让吗？我往这儿打，他不让的，但是我这就要打他，摸上了，摸摸我手使劲没？摸手使劲了没？你看我打他使劲没使劲？我打他也不使劲，啊，我也使劲。他大脑皮质会有反应的，在说生理学的话就是条件反射，我不给你条件反射的机会，你脑子里没有，你心里没有我这个拳，所以你就中了我的计。啊摸，我就可以拿住他，我就可以拆断他，我把胳膊给他废了，这都行。摸住，就摸遇哪儿打哪儿。你比如说，我有目的的，非得这么打他不可，他就躲不了。你比如说，我要打一个，那个拳击的冲拳，我要这样冲，冲不进去，瞅瞅，冲，冲不进去。但是你再大的力量，两个手，我随便进，你随便拨我，你也拨不出去，啊，是不是？我进，你就拨我嘛，我是故意不用技术嘛，啊，走，走。这能把我走出去，但是我也使用拳中拳，你就走不出去了。你没法走，为啥？你不知道我这线路怎么走的。我要冲击，瞅着，我这个拳，他是不倒，我这下就给打脸上了。他是走不了的，啊，你这样打不进去，啊，打不进去。所以利用我的话来说呢。就是斗胆放肆的说吧，起势叫和。什么叫和呢？就是七星八打完全和了，内外完全和了。内是毅力气，外边就是说啊，手与脚和，肘与起和，肩与胯和，这是外三和。但是外三和也好，内三和也好，这是小道，不是大道。什么叫大道呢？大道还得讲究孔子提倡的学说，说放哉迷于天下，说我要发你或者我要打你，我要爆发，天下人你都不知道我怎么回事儿，
收在而密其中，我要收，我藏到里边了，你没法进攻我。说我打一个收势，他来了，他的手一扒拉我，你看他那个拳就进不来了，我就把他控制了。我要打他很容易了，收的藏在里边，发呢他是找不到的。所以六合大道吧，六合大道满乾坤呢、啊、他这两句话放在弥天下，收在密其中。往具体上说，六个字，哪六个字呢？就是说体作互用应变，体是体型，你给我站一个体型啊，你练一个体型啊，这是大成拳经常好摆这样的拳啊，体型摆上了，他这站桩了，站桩了，你硬打，这体是啥意思呢？就是你用处的设计形态体你得做呀，怎么做？你得做出个形来。体有用没用啊？有用，像这椅子吧，后边有靠的地方，下边有坐的地方，底有横梁，横梁呢保持它这个横向的标准，竖梁呢起载重作用，这叫体坐啊。互是啥？互相之间，你对我来说，我问问你有用没用？没用，你这全是架子是空的。有用，起到互的作用。互还不行，得到用。你能给我使上，你这拳架有用，你这阵势有用。你使不上，没有用。到最后变化在于应变。啥叫应变？你碰上我了，我这手一去，他双手弹弓嘛，弹嘛，我这一去，他弹上去，走，把我弹出去，知道不知道？大成拳，我这下边来，他可以压倒我，还可以把我一抖，我就出去了嘛。我不说大成拳咋破，不讲这个啊，不讲这个，说这是一个体和做应变很有作用。比如说，太极，他的体，推手，这捧手，捧捋挤难，这捧手走直径，捧就变捋，捋就变挤，挤就变按，四手连环。这一手你就循环过来了，我碰他，但是我不说你不知道，我也不把他打出效果，打出效果一碰就倒了，这叫碰，这叫捋，他再使劲儿，这叫挤，往下就难，碰了挤难巧中生，这一下我就打他四下，一碰一捋一挤你那就打倒，这四下变成一个四。散打呢它就起作用了。比如说他练个架，他是练拳击的，或者是练散打的，他会练架，我不管他练架不练架，我经常这样说，你练架就惹我生气，我就要打你，我不管你练不练，可惜我得练他腿啊，你要一动一练架，我就进去了，瞅瞅，我打一个扑劲儿，是吧？啊，可惜我走路就不行了啊，是我要真打这一下他就倒。所以他这个拳是没有用，防不胜防。他这个腿可以起高腿吗？可以起低腿吗？随便起吧。低腿可以来吗？你摔我随便摔吗？你来，我站时间长就有点累了，一会儿我得坐休息。啊，随便把我摔吧。你没抱准，我要给你。这就没了，啊，不是用得好，他不敢吃我，我也让他吃，在家里挨打挨惯了，知道吧？抱腿没事，抱腿，瞅瞅，抱腿我就不宰我这腿了。你说，他抱我腿，我宰他腿，我要输的。他降低了体位，他肩扛我，头撞我，你别撞啊，你撞我就倒了，我啊。说我也吃亏，我不能我推也吃亏，他是第一进入场内，我是第二还手继续防御，不行，我不打头，我要破他的支点呢，
我还破他脖子指点，知道不知道？抱我肩膀头，抱，啊，我就这么抱他，我输了。外国人为什么吃中国人这亏啊？中国人一抱，外国人就抱中国人。我是二，人家是一，瞅着吧。我身手准数，都我不抱他，我就说我小时候打日本人的时候，他一抱我，我这一个抱环式，我一个能打他，二一个我就把他重心给破坏了，知道不？我要用驴手单边打他，啊，驴手，我这步要上去，哎，驴手，这是驴手单边，这个不好使，不好使。他在战斗时期应用不恰当，要十个人八个人一起上来拿着刀去刺我，我另一个单边打他，这个单边不好使。你捋过来再看着，在各位再打入怀，这需要有一个什么过程呢？起承转合的过程。这个转合就慢得多了。这是捋手单边，提手单边。我说这个提手单边。这叫提，这打单边，我要入他的怀，啊，瞅瞅，他两只手碰我这一只胳膊，抓着我都没关系，这一提，这叫提手，提手单边，摇手单边，他的手在我这侧，我利用摇，啊，外摇里摸，啊，这摇。李默他在我怀里来手了，哎，这怀里来了，这我就把他拿住了，这一拿住，这离手单边，离手单边杀伤性大，摇手单边和平性解决，离手单边显得威力，他都不一样，上打下打。单边不只是上边打，一般单边都是讲，都打上边，有的时候打下边。啊，瞅着我这一沾手啊，这下边，他这胳膊要压我的手的，一压我这挎住，愣着，啊，愣着。单边也都不一样，各门有各门特点，咱就讲究这个什么，嗯。八卦，简单说说八卦。这八卦一时都也说不完。推手，我利用八卦手打他，我不说，推他，外裁判员看不出来，因为我不打你人，我赢了就算赢。我没打你身上啊，我也没抓你啊，那你怎么能说我违反规则呀？啊，左三个轮。又三个轮啊，我也使八卦了，我使八卦，这就是八卦掌，一个，哎，就是八卦掌，啊，一个八卦掌，哎，啊，这是推手变的，用推手变八卦吧，我遇着高手要用八卦的。不只是用这八卦，摔打踢拿都可以，啊，瞅瞅，瞅瞅，他这个手来了，把我胳膊给我背过去了，背，哎，再背，哎，再背也不行，再背背大劲儿了，我这用八卦的背身掌把他打出去的，这是背身掌，八卦推磨掌推出去，嗯，推磨。推磨把他扔出去了，啊，我并没打他，所以你说我违反规则，你裁判员你那我不接受，我打他了，行，我控制他两倍，别人有人要拿我要推我，他有力了抓住不放了，抓住不放了，那行吧，我不能叫他抓住的，他就抓住了，在这要抢又往里抢，一般的都是往里抢啊，拦着后腰啊。拦后腰的，哎，他要抢，我是不给他的。我这一摘开手，他就空了啊，走，他就空了，是不是？我也没打你啊，你空了，我要放那儿立着你就倒了嘛。
啊，是不是？说这得用八卦生了太极。中国的武术，形意八卦太极，这三者是结合性东西。形意拳是立体的轮，形意拳啊，他说我伸手啊，我不真打，这是个立轮不是？这是立轮。我这个门口讲打立轮的，立轮。这个立轮你朝着我打的时候，特点，我要打，我手没挨他身上，我可以打他身背后去。我这手打抛物线了，看着我这抛物线，这物理学的作用，瞅着，捋，看着吧，我这手形断意不断，我这形断了，我这意呢是搁这儿走的，我是扔出一个球心，搁这儿超过，这是顶点，我超过他顶点，我要打他身背后去，啊，瞅着，对，退手，我要打他身背后去，这就形意的一个劈拳。变成了啥呢？变成了推手，八卦滚手，我一手可以看那两只手，啊，你怎么动吧？你怎么动？你没法动，你怎么动吧？随便动，啊，这都是形断意不断，形断了没打他。手搁在这儿了，意念走了行，扔到那边行，意念，我，啊，看着，形断意不断，意念没断，我是一个抹脖，他就知道行。我这个形一转圈，他来了，转几遍。行一转圈，这个转圈变成啥呢？长打、短打、近打、长打，这是长打。他来手，长打，哎，就是自个儿都站不住，就说，但是打人没问题。这是长打、短打，他手来了，进怀入怀，走。短打，还可以走贴身打，走，这你走不了了，不让你走了，啊，所以形意八卦，太极没有显然的区别，五行吧，周围的环境，金木水火土，人一天离开金木水火土怎么能活？没土，你怎么能长万物？没有水。你怎么能充实你的，碳水化物，啊 ，H2O 嘛，水，金，你没有金的话，那人身上有锌，你缺锌的话，这个人也是，也就完了，缺钾，这个人也是瘫痪，这人缺钾，无形之中走不了道了，缺钙也不行啊，这都是金呢、啊，是不是？所以金木水火土时时刻刻都有。有的把武术断人分开，说形意不是内家拳，形意不是不如太极，形意不如八卦，这个说法我不赞成。那形意是母体，形意是母体。你比如说我使个猴形，猴形，这猴形简单使猴形，我使啊，麻衣丝绣猴上树，迎门照镜左右山，啊。这个抹他的衣服，撕他的袖子，他手来了啊！瞅瞅，抹衣，撕袖，撕他的袖子，迎门照镜，左右山啊！或者使下抬手，他来了，我说，这就有了，真有，这是猿猴取食啊！这猴子它有这个特点，你要硬使可不行，你把我胳膊拧到身背后去了。这不，猿猴捋一下根儿尾巴，一捋就把你劲儿化了。走，啊，这他胳膊就断了，啪一打了。啊，猿猴栽果，猿猴坠枝，他这手来了，我使用猿猴
这是最直。然后我使个猿猴，猿猴抓脸啊，抓耳挠腮。所以这个猴形也是很不好破的。海燕抄水，它是走反关节的，手来了，这是海燕抄水，这是翻，上下翻，这个下翻是捋它，上翻就打它。啊，你一碰我的手，马上一个猿猴插手，噔，又挠你一下子。这猴是非常自在的。可我腿不行，腿要加上蹦跳，你手里好看了，没法。现在我得赶快穿徒弟，不然白扔了，是不是？应该穿穿。所以现在太极功法，太极功法。另外，我再讲讲这八卦掌。我的八卦掌不是人追手，北京有一派是人追手，这手跑事儿去，他上来就跑，越跑越快，越跑越快，就等于我追这个手，越走越快，越走越快，我锻炼我的腿。你锻炼这腿，你走得再快，你是没事儿啊，你围着我转呢。我也使谁使用？使用什么的？使用元气功，所谓元气功我没动。啊，你是八卦，你围着我转吧，你转的咋快你没用，转。我就微气转，我是蓦地斗琴儿。你走360度，你走180度，我走45度，就抢先了。但是我也可以使用旋转。我这旋转，你看，这连发带卖啊。我这个胳膊肘，跟我后脚跟相齐，这个手要跟前脚跟相齐，我这身走出这个劲儿，这叫拧伸掌。这八卦讲究六种身法，两种手法，六种身法：滚伸掌、腰伸掌、转伸掌、摸伸掌、翻伸掌，最后走的一个是啥呢？滚伸掌。六种身法，用的是龙蛇二式。龙是带擒拿的，带抓的；蛇是打人，打得非常毒。蛇咬一口，入骨三分。八卦掌打人，在满清的时候很厉害，打你是让你吐血的，打你让他蛇累头，让你穴位中了穴位，打你肝经穴、脾经穴啊。不管打你哪个穴位吧，你回家你养不好的，少者7天，多者7体49天，这人干不死了，那完了。所以我们不能发这个八卦手。啊，这是蛇形掌，这得点上穴了。一般的练八卦都会点穴，我会不会？我不会，我学啊。这点上你走不了，这懒取过来，你走不了了。你，啊，点你走不了了，这蛇形。龙形它讲究探爪，你手一来，我走你。探爪，这打你这儿，你受得了吗？这打入你太阳穴，再是需要这手才要折叠。一般的我们手不折叠，因为我打着抛手，这是要折叠的。我打费着人眼睛，一伸手，一个船长，这眼睛肯定打冒出来。平常我们是这样手摸。不讲究天掌，也不讲究透掌，量势要合，形成要严，打入要透，这个三个打法，不管是形意八卦太极都符合。我为什么要合呢？他要打我，我要跟他打架，我并不练出打架的样子来，他随便动手吧，走，这就叫合。他这手到了他就挨打，打吧，往里打，叫合。我合了，他就倒霉了。风打必严，形成必严。我为什么不严？我挨打呀？我这严实了，你破不了我这手啊。我一出手，把我自己给护严了。风打必透，什么叫透？一个是把你打坏，一个是你胳膊拦不住我。我这手这样，非得跟你这儿进去。我要打你嘴巴，你别跑，我就打得了。你跑呢，我得追你。我年轻，我这样追你，在这儿你也跑不了，我架不住罗你。
这大嘴巴打提劲儿。嗯。啊。这打提劲儿。你看山劲儿就不行了。这走弧度大了。啊。这肯定有。反正我也不说哪个门户，奈我这嚷的人不少。他们都很有功力的。啊，甚至于把20多斤的东西伸手硬手抓起来。抓着我的胳膊，我说我一踢手你准得打，不能吧，我打个嘴啊，能打吗，我说好，来一下，下回再打一下，啊，要打他个里外，里打外销吧，这叫里打，这外边叫嚣张，这叫里打外销，所以这八卦很了不得，啊，拿住了，啊，真拿住了，嗯，这一折叠，这点穴受不了的。所以中国有一些东西，是我是在学习之中，我跟各派都学。啊，为什么那个五行圈讲究左起炮，右起转，灵帽扑树左右弦？实际形意里头没有猫形，不管是少林拳、武当拳、是太极拳，都得借用猫形，因为猫最灵巧了，猫。青丝狸猫嘛，左打吧，左打炮，右打砖，令猫扑出左右弦。我打炮锤，左打炮，我这炮锤打出去，我这炮锤就不这样打，一般炮锤是这样打的，打不进去。左打炮，他这手一来，我也打他炮锤，这打炮锤。这个炮锤就变了，打你三面啊！你不管你到哪面，你是走不了。要打砖，我这个炮锤出去了，你再碰我这手，我也打砖。砖还不行，我横砖，这下要倒你，要让你倒地呢。啊，下砖我要打你穴位的。嗯，这打这地方是断气儿人呐。啊，中文学挨上以后，这人上不来气儿，上打咽喉，下打咽，我打他的咽喉，下边打他咽部啊，左右两肋打中心咽喉，啊，打咽，左右两肋，打他这个，打中心，打中心，这不用使劲，手到，马上就把他的神打断了，一摸这手指头。俩手捧我这一个手指头，他说：“这一个手指头能有多少斤？看，这是一个手指头，你摸摸来，这一个手指头能有斤吗？这一个手指头，我要把它打倒。他不管使多少斤，不管怎么揉，他揉他就卸了。我用劲的时候他跑了，完然后他还给高手打我，就可以打我。我刚还可以。”我这一打他的时候打不动他，他给我来个大声圆一弹，我出去了，我不给你这个，因为什么？我讲出手和形成言，打人必须透，形要言，打要和，所以这手往这一高就这样，啊，一点他，他就要跳起来，多大力量不行，力量再大。你高一人扛着来，你扛着他的胳膊。不是，你要这么扛嘛？脸冲我，扛着他的胳膊，哎，俩手夹着，这不有力了吗？等于40胳膊吗？这40胳膊，我一个手指头能够你们40胳膊筋的，没劲了呗？瞅瞅，有劲没劲？啊，有劲没劲？没劲吧？可以，我要把你俩颠倒。你别故意倒，你就是捧场作戏了，就等变戏变魔术了给人看。要打，摸到打到，点，点指之功，何用四两？说所说的话，引动落空，何计出？引动他，让他落空了，他来了，打吧，落空了。合着他手他就空了，
引动落空，不是引进落空。我觉得一般人引我引他，我要进去他我空不了，所以引进这话说的太狂了。引动要我打你，你非动不可，这就动。他动了，我看这动向打他。远打要观风，近打要找靶，不远不近要入怀。他我们俩有距离，他稍微打我，我这个观风呢，这风要观的不对，我就被动了啊，随便打吧，走，这观风观的就对了。近打靶，我这个手我站着他，这是靶，我得靶了就能打他。我一捋他没捋着，他那个手到了，我又没捋着，这就失靶了，失靶就不行了。要得靶，得靶才能入怀，得靶入怀，不得靶你入怀入不进去。所谓得机得势啊，都是什么呢？都是不用力量，我是一点劲我也使不得，我这两条腿就是站着就发抖。你说脚底用踩劲使上劲反弹力量搁这儿再传上去，那我已经办不到了。可能让我就得这病，就是为了让我身修太极，我就仰仗着我的身法。这我不失手，瞅着点，不听课程啊，不失手，失手不失手，我也不使劲儿。你看我这劲儿搁哪儿走的？你说不来，我也不说了。没动啊，手没动啊。我让你往这边倒，我让你往这边倒，往你往后倒。看我这发愣的，他怎么倒的？我得跟上个摔白掌，他就活不了了，是不是？行一家通背，是啥都八倍嘛。我打个摔白掌，这一摔，我这拍掌就打他耳鸣，再打一个中锤，不打死了吗？是不是？所以有些个手啊。你摸我这手，两只手摸我这胳膊，我不是推你的，也不是画你。你要推我，我推你，这是抵抗对抗性矛盾。你往怀里推我，又是对抗性矛盾。你往旁边走我，啊，以邪取正，其正相生嘛。我不跟你走这些个，我得搞我内养功，内动一寸，外出一尺。你看我没动，里头动了。里头动了，那家嘛，说不相信，不妨下次我来腿好一好，你把那练散打的运动员给我找几个，我一起打他们，搞平时地方，别搞这个草根了。我一碰，自个儿摔倒了不行，就来那运动场上噼里啪啦打个十几个、二十几个不成问题。因为我沾边打，我去过去踢过这个嘛，将来我也搞一次过五关。什么叫过五关？一个人站三米一个圈儿，五个圈儿，我搁这头走到那头，这五个人我不把他打伤，我都把他打出圈外，就是我过关了。他要把我搁圈里弄出来，他算赢了。我一关没过，过五关，咱别斩六将，是不是？所以中国的武术那些圈是很适合散打，他躲不了。比如说我今天真正的打一个砖拳，我这砖拳各式各样的，这是个砖啊，这要是个砖，这又是个砖，就是打，这受得了吗？我哪个散打运动员，我要砖他一下，不把他累死打折，戴拳套怎么的？我这趟了手还没出来，是不是？比如说他拳随便来。啊，他用肘随便来，我用泰拳，这我这一肘就是趟了的肘啊，搂打腾风，搂就是搂手，原来这是个搂手，搂，这是个大手，大手，这是跑肘，这下能把他锁骨打断，啊，跑肘，打肘。
另外，段首长，段首长，这下子他这没有，我这下子能把他肘裹折，这肘，这一滚，一滚我上去，我这还是个肘，趟了肘厉害。有这么一句话：螳螂加八卦，神鬼都害怕，真的。太极螳螂很厉害，你手来了，我使螳螂啊。这下子，肘，这下子我打他脑袋，是穴位不是穴位，死了死不了这下子。我这个螳螂手的话就把他闭住了啊，瞅着闭住了。这下子，我认为那个所说的那个500年，这下累的肯定折，肯定折。这一拐肘的话，肯定崩。完了又劈山肘。将来我腿文学好一好，我教一个人，我这肘能飞起来，能跳起来打人，刨肘打人，这叫刨。这叫田肘打人，这叫横肘打人，这叫拐肘打人，这裸肘打人，这叫裸。啊，瞅瞅我裸，裸瞅瞅裸打，裸打，你看我怎么打？是反背打，这下巴准下来，就得一下子下巴下来。不行，你说这地方架着打，架不打？咱说来句话，下巴下来吧。啊，我想现在泰拳的话。这下巴掉了，他就叫弃权的。这肘的用法，我有864手。他入我的怀了，我用螳螂揍他。这一下子，他不管多大力了，力量越大越倒。这是螳螂啊。另外，我这国肘螳螂啊，来手。这下子肯定打死他，哎，国肘螳螂，这叫国肘。说来，我国肘啊，哎，再螳螂，反拿螳螂，摔背螳螂，捋须螳螂，这螳螂捋须，你也打我上头，这一捋须，这个手反手，这一二三，瞧瞧，一二三，你看我这手非常慢，打上非常快。你不知道我咋动的手，所以外国人他吃不住我的手的，我就跟他随便。你看，我一个手指头，一个小拇指叫他拿住。你这一撅就折吧，敢不敢给他？他将能把我奈何？走吧，这就出去了。我紧跟着，瞅瞅，啊，哎，这个就出去了，这个胳膊就折了。我还给你拿。全胳膊更拿不住了，这全胳膊能拿住吗？啊，我就不让你拿，你就没治。嗯，你还能怎的？嗯，你看俩手，嗯，嗯，你还能怎的？是不是？拿不住，我也打你。我这内心一放，你就倒下。